云南盈江农村傣族婚礼必吃的一道大菜。我们的特色混米土火烧猪。一人结婚，全村帮忙，6万块钱办120桌。在我们傣族寨子，不能喝这个傣族公文包就讨不到媳妇了。今天我们就来看一下傣族的农村婚宴到底有多好吃。这是今天的新郎官要去接新娘了，恭喜啊！好。全村的小伙子都来帮忙杀猪、烤猪。盐巴搞里头，鸡蛋搞里头，免桃叶要塞进去。香料搞里头。正式启动。现在就开始烤了。点火成功，正式启动。今天晚上多少桌啊120桌。这就是帮忙烧猪的福利，内脏可以烤着吃啊。对，内脏可以烤着吃。要放在柴火锅里面烤。最好吃的部位，来一块，又鲜又嫩。先搞点烤肉垫一垫。这不是烤糊了吧？中间这个。会。你看那黄澄澄的蛋，黄金就一样了。年轻的小伙子就负责烧猪，美女们都在这边做菜，阿姨们就吃瓜子、打牌。这边办酒席都不请厨师的，村里面的邻居自己做菜。这是腌鱼，6口大锅炖牛肉，都是柴火灶。芭蕉叶包的什么？傣味包，傣味包肉啊，包烧，包烧脚。嗯。芭蕉叶把这个馅料包起来，客人们都是盛装出席。可以让媳妇花。草木灰里面还要放盐啊？对，消毒杀菌，杀一下细菌。还要淘洗一下。这些颗粒太大了，猪身上粘上去。再加一点，有点拌那个水泥的感觉了。是的。我怎么感觉火好像有点大了，皮都裂开了，但是还是要继续烧。要给它熟，不熟不行。混米。两个红的。不要拿来。草木灰要给它洗掉，用炉膛里的余温再烤差不多10分钟，应该就能吃了。红得太长不好，它会冒油的不好。我们多一点，还有把老短五把那这是盈江傣族婚礼必须要有的一道大菜，忙了一下午，终于好了。其实我们这边没有标准。那今天这个120桌多少钱啊？应该大概的话也是在6万左右。这是不是还没熟啊？熟了，就是8分熟。你看，好多小伙子应该都是00后。好，谢谢。刀工都还不错啊。从小练到大的。从小自己烧自己切是吧？新娘子接回来了。傣族这边新娘子不用背啊，新郎很轻松。好多漂亮的小姐姐来这边排队随礼了。小姐姐，新郎新娘和大部队一回来，4点半就要准时开席了。酥肉、大虾，这是大菜，火烧猪、腌菜、牛趴户的蘸水，火烧猪的蘸水。这是腌的大鲤鱼。云南人怎么吃也吃不厌的米线。来一勺辣椒油，一把香菜。八宝饭，腊八就要吃八宝饭。傣族特色的八宝饭，黄笋烧排骨。一家结婚，全村帮忙。德宏的大菜牛趴乎，
哎呀，好香啊！这边3口柴火大锅，里面有1头半牛，这个就是烀牛趴烀的那个骨头。牛头肉吧，昨天杀1头牛吧。肉都起了，基本上。哦，傣族美食包烧肉。好，上菜上菜。上菜。等一下上完菜好好的，又喝一杯的啊。好的好的好的。啊，不喝我不给你酒啊。还要配包烟啊！一共是多少个菜啊？ 10个。这头大哥喝的是啤酒是吧？白酒。白酒啊。傣族茅台，令狐冲啊。专业的酒司令负责倒酒。专业的酒司令。满上满上。新娘子又换了一套衣服。德宏的小公文包，53度的德宏公文包，这是60度的，60度，60度的德宏公文包，搞水壶里面。新郎新娘在迎接客人，这边吃饭也是女士优先，这一桌已经吃完了，喝酒的男士马上就要等着上桌了。傣族的龙村流水席，喝酒的是不是最后再上桌啊？到盈江来，我一般不敢端酒碗。这边的兄弟人均都是1公斤的量，60度，在你们这边算低度的吧？我就像鹌鹑一样缩在这边，硬没拉上桌的。你别了！来，我们祝美丽的新娘、帅气的新郎百年好合，早生贵子，干杯！干杯！哇，吃菜，我就看到那道牛趴烀了，这真的给我香迷糊了。炖得非常烂，非常香。哎，这个是大菜必吃的，盈江的火烧猪，哇，他们叫混凝土烧猪，我纠正一下啊，这个就叫火烧猪。我这道菜是自己创的，不吹牛逼，南京第一。这个是排骨啊。这一桶里面什么吊汤啊？这个是吊汤黄芪和这个就是咸红。哦，咸红吊汤。对，咸红。这边环境真是不错，养鸡养鹅。甲鱼。这个里面说的什么？糖醋排骨。哦，糖醋排骨啊。差不多是。这个是猪肚炒牛肚吧？烧牛烧，然后混到一起。哎，对，一定是流劲烧，然后肉吃都是烧，认为是放爽吃，要跟这边还要配什么配料啊？要一个大蒜和这个青红椒。这个酒鱼呢？生炒。酒鱼是蒜蓉甲鱼。这个我们叫生鱼，咱们这边叫鲍鱼，就是青鱼炸狗了。须领，都在须领菜。对，江北这边我看基本上90个有这道菜，鲍鱼，不是海里面的鲍鱼啊，是包炸的鲍。这个是什么口的？酸甜口的。糖醋的。哦，糖醋口。还不加。糖醋排骨片好了。起够时候再淋醋，醋不会毁它。对，对。这个看地方也试试的。啊，不就忙就出来了，得干，他们吃饭了。这个是江北酒席必备的鲍鱼。鲍鱼好了。啊，鲍鱼好了。
等一下，这个卤子是不是还在射一下子？对，必须要收卤子，不收卤子一点不吃，要盛它。其实就是涮天口的熏鱼。这是豆瓣酱啊，豆瓣酱，然后红油熬出来。这里面放的是什么？是牛肚和瘦肚，放小东西啊，毛蛋米说是啊。毛蛋米说。你看啊，这个大师傅啊，就是两个锅一人用，这边烧了，这边一人烧。这个肚子好了啊，应该吃的时候，然后再重新烧一下。哎，像这个菜一共是多少多啊？中午啊，中午18刀，日菜多啊？是10个人忙，8个热菜中午是多少钱标准，750。就是758个菜。哎，对，虎皮大肉3吃。这个就是乡村酒席一道大菜。你这个甲鱼剩的直接绑？啊，直接忙。这个是叫什么菜？我没看出来。蒜蓉甲鱼，自创的。绑好再炒啊？哎，绑好上盘子吃。都叫蒜蓉，还有什么？我这道菜有点湖南菜的意思。哎，对，这个是湖南菜起法。对，一点不错。这个必须要用菜籽油。这道多久椒鱼？这个蒸有20分钟就可以了，蒸20分钟就可以了。这是冷菜了，这个。这个是冷盘，老鹅，盐水老鹅。这个就是一分一个腿或者一个骨头。一只鹅都4分。哦，这是对的，对的。好，这个就1分了。哎，这个就1分。酒席准备开始了，已经开始打冷菜了。清蒸甲鱼好像要上红了。马上到时候是鹅甲鱼真好。哎，对，这个基本上差不多了。这不加料那种。10个冷菜全部准备好了，花生、牛肉、老鹅、炸毛鱼、榨菜肉丝、正耳、糖醋排骨。那个应该是素的啊，就各种各样的蔬菜切成丝的，然后凉拌的皮蛋，还有那个叫马齿啊，炸的马齿。这种场面我们真的是很久没见过了，小时候经常看到，小时候城里面还可以办酒席呢。哦，这一盘就是一桌啊。咱们乡村大戏上菜了。哎呀，你看人家这家里面都是多舒服啊！这么大个阳光房，这么大个阳光房。我来这里说。混合搭配。哦，要荤素搭配。一个荤一个素。无荤无素，10个冷盘。开席了，这是炒的素饺子是吧？哎，下面讲的，
个是咸糊啊，这个。咸鸡头，咸老头。你看这汤，这大火炖了，西边呢，雪白的。多远的闻到香味了，这汤。正常的。甲鱼大肉出锅。虎皮口肉大菜。哎呀，这个虎皮大肉都漂亮啊！哦，它这个不要把炉子再勾芡了，直接就上了。这个是炒什么的呀？哦，这个是小公鸡是吧？烧公鸡。哎，别忘记毛豆。下面条准备烫了。好，韭菜。宽烫正面，正宗的头汤面。这个厨师最喜欢看人家上桌吃惯。对，越吃惯我越高兴，越开心。越吃惯越高兴。18道菜，10个凉菜，8个热菜。吃多西，吃面条。哎呀，一点添加剂都没有的，原汁原味的混汤。啊，能吃出来的，吃出来，就是一桌子好菜。感谢顶厨啊，手艺确实不错，确实不错。就留个规矩，中午先吃面是吧？对。我们家有好多人都冲着这个中午的面条来。对。你如果弄2根虾，一点感觉都没有。毛豆米小公鸡。这鸡蛮好。这是炒鸡啊，还不是养殖的那个鸡啊。是炒鸡啊？对。这鸡好吃。我每次写的食材，基本上都是我自己把控的。人上份属于基本价位，对不对？吃面条，那我肯定要来一碗。今天是一桌子好菜啊，娓娓道来，细细品味。我是小九，马姐。这就像我们山东的流水席一样。现在是12点，扬州的深夜小酒馆有多炸裂，带你们去看一下。深夜12点的扬州太热闹了，旁边还有卖老鹅的。老板，这菜怎么点啊？自己拿。喝酒吗？喝，来拍正脸来。到这边都是要喝点酒。这是蒜苗、烤肉片，大锅现炒，炒的是韭菜。多少钱一份啊？看到这个场景，有没有一种吃龙城大食的感觉？好多人啊！看看这边蔬菜的量，你就知道他家生意有多好了。是过来吃饭的吗？我住在这里。还喝点酒？真过来。青菜肉圆汤。哦，来，不要动了。都是大锅上菜，刚做好就有客人等着打。几个肉圆？2个。多少钱？3块。要来点肉汤。韭菜肉丝干子、豆腐、排骨，这是老鹅，大白菜炒干子，这个受欢迎。韭菜猪肝，好像来的人都要来一份。
好的苋菜、黄瓜鸡蛋，一个人搞2个小菜喝酒。哎，这个来一个。这个豆腐烧什么？豆腐烧油炸啊！老板这边是小锅炒，那边是大锅炒。晚上我们不能搞太荤，来个这个豆腐烧油炸。拌面。拌面是吧？来一个，4块的。这个我们扬州的网红啊，网红面啊。网红面这是哦。就有喝酒。扬州的深夜小酒馆，里面还有馄饨啊，哦，饺子。有啊，饺子有。饺面。都有。这边是炒好的猪肝，放在那个韭菜上面。对的。来一个拌面，4块，全是自助式的，自己端菜，自己拿面，自己拿酒。这种类型的小酒馆太有感觉了，先少整点。看你们搞的是什么硬菜啊？肉圆汤，这是啥？哎，这是韭菜苔，苋菜，4个菜挺好的。就感觉太罪恶了，这个点吃碳水。真的挺好吃的。特意从山东过来尝他家的菜。从山东到扬州来就吃他家啊？山东有没有这种类型的酒馆？没有，这就像我们山东的流水席一样。对，我一感觉像大席一样的啊。来了有什么吃什么。7瓶啤酒。对啊。不像山东人的酒量。我们是1人1瓶。刚开始。刚开始。你们慢吃慢慢吃。啊。韭菜炒猪肝12，分量没话说，大碗猪肝，把韭菜炒好以后，猪肝连卤子全部浇进去，其实吃那个猪肝的味道，这种感觉有意思，太开心了。就是一个人有点麻烦，没位子坐，你去端菜了，回来位置就没有了。豆腐烧油炸，这个不知道多少钱，太晚了嘛，又有碳水，就没点什么荤菜了。看上去有点红油，其实并不辣。我感觉就这2个菜，你不吃它的拌面，来碗米饭也香。白的结束。都知道我最后一杯必须是啤酒。2菜1面，漱漱口。2菜1面，咱们看看一会儿多少钱。这个10块，这个12。豆腐是10块。还有26。还1瓶啤酒。那就加5块31。你们家最贵的菜是多少钱啊？一个肥肠，一个排骨，20，其他的都是最便宜的是8块，然后10块的、12的。一般过来一个人大概吃多少钱？一人拿30块钱，20块钱。赶快结束，赶快结束！好多人还在等位子呢。哎呀，兄弟，问一下，这边就是酒席，一般上份子上多少钱啊？基本上100块钱。如果说关系好的话，也就是200块钱吧。100块钱一个人啊？一家。来3家人，那主家要亏本了。也差不多吧，反正也挣不了什么钱。大家好，我是小九，今天我们在徐州沛县，我们看一看沛县的流水席，很壮观啊。后面这边大厨在烧菜呢。师傅，这烧的什么菜啊？牛肉干人的。咱们今天中午是多少桌啊？35桌左右。多少钱一桌啊？这个是400一桌啊？对。多少个菜啊？16个菜，6个大碗。16盘6个大碗，就22个菜。对。400块钱，这么划算啊？这边沛县的酒席是不是都是这个价格？基本上差不多。基本差不多是吧？你最多办过多少桌啊？一个人？100桌左右吧。就是炒100多的菜，啊，厉害，大厨啊！这个是大菜吗？放大菜。这个是大菜啊。还有我刚才看那个锅里面那个鱼是怎么做的？是红烧鱼、鲤鱼、红烧鲤鱼是吧？大妈是做凉菜是吧？对。大姐，这个是什么山药啊？山药。也是凉菜。炒菜。炒菜，炒山药。啊，这边是准备好的虾、花生、黄瓜，这是芹菜。这个锅里面炖的也是肉，估计可能应该也是牛羊肉之类的。菜都准备好了，就准备开席了要。炸的肉丸子。很热了，很热了。哟，2个人都打不动啊！哎呦，烧鸡，1桶烧鸡。哎呀，香味浓郁。家养鸡。土鸡是吧？对，土鸡。餐具。准备开席了。我们现在过来。这是烙馍啊。哦，酒席还上烙馍的啊！这边是小朋友一桌，自己摆桌子了，开始。大厨洗锅了，是准备炒菜了吧？哎呦，大鲤鱼下锅了。
不用炸，直接炖。这一锅是多少条啊？18啊，18条，2锅是吧？2锅。好的，凉菜大虾准备上桌了。这22个菜里面，西瓜算不算？不算。啊，西瓜是果盘，那连西瓜就23个菜了。对。哟，还有草莓啊，都是时令水果。哎，这个什么风俗啊？还要来根甘蔗，甘蔗架在车顶上面，这应该也是当地的风俗啊。真热闹啊！啊，手撕烧鸡这边是。果盘里面看着挺漂亮的，这边有个小妹妹在等吃席呢。啊，这也是一个凉菜，应该是炸的什么卷。这个是什么菜啊，师傅？鸡米花，炸的鸡米花。哎，一盆鸡米花也炸好了。啊，这个豇豆也是凉菜。啊，打点蒜蓉卤。又是个凉菜，这是鱼罐头，豆香黄鱼。这大师傅很有力气啊，人是越来越多了，很快就要开席了。这是牛肉啊，牛肉啊，炸牛肉。小虾米也是要炸的，应该。我们数一下几个凉菜啊，鱼、黄瓜2个，虾、花生4个，烧鸡还有这个6个，豇豆还有这个肉8个，已经8个凉菜了，应该还有凉菜。白酒也上了，这一箱拿完了。洋河大区，再配点。饮料也上了，大瓶的果汁、芒果汁和蓝莓汁。9个冷菜也好了，鸡米花，最后还要上点糖、瓜子啊。第10个冷菜也要开始装盘了，拌的牛肉。好，现在大家可以看一下配线的流水席，22个菜，10个凉菜已经好了。这个是什么？塑料袋装的一个一个的，应该是大肘子。好了，开始上菜了。这应该都是自己家的朋友帮忙的吧？对，自己帮忙。好像都是男的啊，没女的啊。这个好吃，烧鸡大肘子。哎，它这样塑料袋装好的，分的不会烂，一个一个都是整的，放在这个桶里面，热汤里面。哎呀，真香啊！看到这个肘子，觉得有没有食欲啊？我是相当有食欲。这是什么菜啊？蘑菇。哦，蘑菇芹菜。好了，我刚刚发现后面还有很多人站在这边等，他应该是30多桌，先上一半，然后再上一半。第一轮可能就是妇女、老人、小孩不喝酒的人，因为我看在后面等的都是男的，大部分应该是等着喝酒的要。肉片，炒肉片啊，芹菜炒肉片。好，山药也好了。大碗的羊肉，这是排骨，应该是。这是刚才看到的鹌鹑蛋烧牛肉。哟，这边还有甜品呢，八宝饭。就我们虽然没吃啊，但是我觉得这个菜的口味应该还是不错的。关键是22个菜400啊，400太便宜了，太近了这菜。来，等会上菜了，等会上菜。OK 了。这应该是大菜，肉丸子。
这结婚好像都要上这个。鱼要上桌了，大鲤鱼，哎呀，炖得非常烂啊，这鲤鱼。2桌，好，2桌，100多，快了，我怕你跟我涨。好，汤里面要撒点香菜豆腐皮。第1轮大席结束，折菜。没人吃，都吃饱了。吃的差不多了，菜折完，这桌就结束了。下一轮再来吃了。这应该就是徐州有名的大席折菜。大家可以看一下前面的桌子，很多就已经开始要翻台了，抓紧时间把碗筷赶快洗一下，下一桌继续了要。屏幕前的朋友觉得沛县的流水席怎么样？娓娓道来，细细品味。我是小九，买点。